这期视频我们来谈谈照片的对比度。各位好，欢迎回到安麦手机讲堂，我是陈帅波。安麦手机讲堂专注于手机摄影及图片处理相关的技巧分享，如果你对这些内容感兴趣，千万不要忘记点击订阅或关注。在解释对比度的作用之前，我们先看一张照片，这张照片给你带来什么样的感觉？如果仔细观察，你会发现画面很平淡，缺乏吸引力。稍作调整以后，我们得到了这样的画面，是不是瞬间生动有趣了？对这张照片，我并没有做复杂的操作，仅仅调整了一个参数，对比度。所谓对比度，指的是画面中黑色与白色的差异比例。比如这组黑白照片，左边这张最亮部分接近白色，最暗部分接近黑色，这说明这张照片对比度很高。而右边这张照片，最亮部是浅灰色，最暗部是深灰色，它的对比度就比较弱。高对比度的照片，色调覆盖的范围广，画面内明暗对比很强烈，照片显得生动有趣。低对比度的照片给人一种很平和的感觉，画面非常柔和平静。虽然高对比度的照片显得更加立体突出，但是这并不代表低对比度的画面毫无吸引力。合适的对比度调整能为你的作品锦上添花。如何增加照片的对比度呢？一般有两种做法，第一种是前期拍摄高对比度照片，第二种是在修图软件进行对比度调整。接下来我分别介绍这两种做法。在分享剪影拍摄技巧时，我提到过大光比的场景，这类场景亮部非常亮，暗部非常暗，能拍出非常典型的高对比度照片。确定拍摄场景是否是大光比，有一个很简单的办法，那就是在拍照界面把 HDR 模式调到自动，一旦相机检测到拍照环境明暗对比太强，会在界面上提示 HDR 图标，这时说明你拍到的场景对比度很高。通过自动 HDR 判断对比度是一种比较简单粗暴的做法，在很多无法触发 HDR 模式的场景，我们需要依赖自己的观察能力和构图能力，确保画面内同时存在亮部和暗部。已经拍摄完成的照片如何调整对比度呢？接下来我用止滑修图这个应用为您演示。我们打开止滑修图，点击屏幕加号，塞入一张待修图片。我一般会选择工具调整图片，进入调整界面，然后在底部调整工具内选择对比度。这时你向右滑动屏幕会增加画面的对比度，向左滑动屏幕会减小画面的对比度。通过这个工具，你可以很直观地看到对比度对画面的影响。但是我一般不会在照片内直接使用这个命令，因为它对明暗的调整是同时进行的，无法单独控制。对比度命令背后的逻辑，说白了就是提高画面的亮度，调暗画面的暗部。我们可以借助高光和阴影的分别调整来达到同样的效果，只不过这种调整更加精准。我们把调整命令从对比度切换到高光，先由轻轻滑动屏幕，增加画面亮部区域的亮度，适度调整到不损失画面细节即可。然后按照同样的思路切换到阴影命令，降低暗部的亮度。你可以点击顶部右侧图标观察调整前调整后的对比，调整完成以后点击对勾。如果你想控制照片内某一个具体区域的对比度与亮度，那该如何操作呢？很简单，我们点击工具选择局部命令，点击底部加号，在画面内调整区域新增一个调整点。你可以通过两根手指放大或者缩小局部工具的影响区域，然后点击调整点，左右滑动调整画面内容，上下滑动切换调整工具。完成所有调整以后，点击底部对勾，导出保存副本，完成对图片的对比度调整。对比度和对比有什么关系呢？调整对比度是影响画面对比的一种形式，画面对比还有光影、大小、色彩等多种方式，我会在随后的视频为你介绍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更多关于手机摄影及图片处理相关的优质视频，请持续关注安麦手机讲堂，咱们下期视频见。